电影《风声欠周迅》一个影后，这是令所有女人无法想象的酷刑。她饰演的老鬼顾小梦，被几个人架在布满倒刺的粗麻绳上，几个人将她来回拉扯，直到鲜血浸透麻绳。这段戏几度让周迅患上抑郁症。时隔多年，提起这段戏还忍不住崩溃大哭，一盆冷水浇在头上。顾小梦逐渐苏醒，身后的士兵正在用铁刷将麻绳上的倒刺梳理出来。王甜香知道顾小梦常抽的是骆驼，但为何被子里藏着3炮台？要是早点交代，自己也许能给他个痛快。我是真的想帮助你，快，我们没有时间了。这里王甜香说的是我们，而不是你没有时间了，说明他是真想帮顾小梦。现在已经是8点半，行动时间是9点，吴田什么都能做得出来，现在他还能做住，一会可就不一定了。那不是我的，几个壮汉将顾小梦架上麻绳，狠狠地来回拖动，惨叫的哀嚎传遍整个房间。面对着心爱的女孩，王甜香于心不忍，站立不安，只一个来回，麻绳上就沾满了鲜血。吴田此时赶来，顾小梦捂住肚子疼痛不已。吴田将衣服盖在顾小梦身上，将她带到了自己的解剖室。这么多年和地下党打交道，甚至他们能扛到死，吴田便拿顾小梦的家人来要挟。妈，在你家也同样有把奖金将你妈的脑袋，就看你怎么处理了。这不必去想死了一遍，只要你肯放自己嘛。顾小梦心里防线击溃，交代了自己是老鬼，吴志国是他诬陷的，白小年笔记也是他模仿的。这些已知的信息武田没有兴趣，让他交代老枪。顾小梦说只能告诉你一个人。支走了手下后，顾小梦说自己没见过老枪，更不知道老枪在哪，说了等于没说。顾小梦手里拿出一根针，打开了手铐，他话锋一转，聊起了武田。武田的爷爷在惹战场上为战自杀，这是武田家族的耻辱，也是武田心中的耻辱。军部高参会议上，他暴行犯上，冻伤了一位说自己家族怯战的长官，自己即将被贬回国。他迫切抓到老枪老鬼，就是为了立功雪耻。顾小梦的话刺痛了武田的自尊心，他狠狠掐住顾小梦的脖子，顾小梦挣脱手铐，死死咬住了武田的耳朵。王甜香这反常举动让司令都对他不满，如果不开枪，不知道武田会怎样折磨顾小梦，给心爱女孩一个痛快，是这个刽子手最后一点人性的东西。顾小梦用生命保住了老枪，保住了李明玉，守住了心中的信仰。当司令和武田用日语交流，王甜香感受到了杀气。原来武田并没有得到上级的授权，假传圣旨，只为立功，还弄死了2个军职人员，一个上校大队长半死不活。这事要是上面怪罪下来，武田和张司令都难逃军法。最好的办法就是找个替罪羊，找谁好呢？当然是全程参与的王甜香。他身后的骷髅头也已经暗示。2位长官，我和武田长有事要谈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王甜香在出去的瞬间，玻璃的反光中看到了拔枪的司令，他下意识躲过，却掉落了手中的枪，2人扭打在一起。武田顺势捡起手枪，一枪结果了这个替罪羊。